辈们，原来清纯少女才是顶级的调戏。在这个缺德的床上相亲节目中，你永远都不知道韩国人到底有多离谱。比如眼前这个女嘉宾刚登场就自称自己只是个清纯少女，而换完睡衣后刚和这个年下男初次见面，她便是一脸羞涩问好。而双方初次见面握手，一听到男生说手很冰冷，她便贴心表示而年下男介绍自己参加过许多比赛，是标准的运动系男生后，这个清纯少女当场就瞳孔地震了。他干嘛？어디를보는거야？甚至火速上手摸腹肌，而被狠狠拿捏住了的年下男完全没料到什么叫降维打击。만약에내가통금이있으면제시간에나를들여보낼거야아니면어떻게해서든못들어가게할거야나는보낼것같아나는안들여보낼거야일단나는집에혼자살아나가이거래果然猎人往往都是以猎物的方式出现的，这个宇宙已经留不下私密打了，而我们下期有缘再见吧。